把车子擦干净，难道想被扣薪水吗？哦，是是，老板。喏，给你的小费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啊，一块哦。事情就是这样，师傅，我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呢？我总是一直这么不快乐，试了好多方法，还是不得其门而入。哎，师傅，从这扇窗看出去，你看到了什么？来来往往的好多人。来，拿着。现在你又看到了什么呢？看到了我自己。那么窗户和镜子是用什么做的？镜子上镀了一层银粉，可是窗户上没有。透过玻璃能让我们看到别人，而镜子呢，只能看到自己。独自享受财富而不懂得分享，又如何创造快乐呢？